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接下来向大家介绍这个花样叫月亮舞步。大家看一下，男女舞者走到一个开位以后，蓄之以后，男士的右手去接女士的右手，这时候男士和女士都前进。大家看，一二三，此刻男士的右手接到女士的右手，二三的二呢，男士的左手再去接女士的左手，二二三，男女舞者走一个胸对胸的180度，二二三，三二三，女士在男士身前走，三二三，四二三，男女舞者走胸对胸180度，四二三，五二三，重复一二三的动作。大家看，这是五二三，六二三，七二三，八二三，松手，把手松开，再去接交谊舞的抱身位，跳一个退跳之字步。下面就向大家反复强调这个花样的重点。大家先看一下这个花样脚的运动，大家看，注意一二三的二，女士仍然有一个并步，大家看，二三，三二三，各自转180度，三二三，四二三的四二，男士在女士身后有个转身，大家看，有一个转身，再去走。再看一遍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三二三，四二三。这个花样大家特别强调脚的运动，大家注意脚的运动的同时呢，还要特别强调上身位是怎样运动的。大家看，首先给大家强调一二三的时候，男士的右手去接女士的右手，这个动作非常的关键。大家看，接蓄之以后抬起，二三的二呢，男士呢左手去接女士的左手，蓄之以后，这个形体就构成了二二三，此刻男士的右手落在女士头的斜上方，男士的左手跟女士左手相接，落到了男女舞者的胸的正前方。这是二三的动作的完成。三二三呢，女士在男士身前走，两人各自做了一个运动的调位。大家看，这是三二三，三二三完成以后，男女舞者的左手臂都抬起，此刻男士的左手落在女士的左侧的斜上方。下面走四二三，四二三，运动起来呢，左右手在头上有一个穿梭的感觉。大家看，这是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三二三，四二三，有一个注意事项，此刻还要给大家提示一下，就是我们男女舞者的这个胳膊啊和自己的胸要保持一个距离，不要这样跳。大家看，就在转身的时候不要这样跳，这样跳是不对的，要大家一定要展开了，大家看形体跳起来非常的舒展啊。大家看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这个动作要特别特别的强调。前面老师啊反复强调了这个花样的跳法以及它的注意事项，接下来我们就随着音乐把这花样再跳一跳，大家再看一看。